是由我们骨科的卢正康医师，他帮我们讲的是大拇指的关节镜的一个矫正手术哦。那常常有很多人就是说我的大拇指很痛，痛的时候动的时候就会痛，或者是它就会变形。那大家可能都想说大拇指这么小，到底要怎么做关节镜啊？那我们达鲁医师就会跟我们介绍怎么样可以做出这个很好，然后之后又可以变得很好用，可以比赞的那个很好的大拇指这样子。好，那我们欢迎卢医师。各位同仁，还有各位记者朋友们，大家好，我是高一骨科卢正康医师。那这次要讲的这个题目呢，是这个大拇指的关节镜。就像我们刚才所说的，我们这个大拇指的这个关节是非常的小的，那我们怎么样去做这个关节镜呢？这是我们高一的骨科部手外科跟运动学科来做这次的发表。那我是卢正康医师，目前是在这个高雄医学大学骨科部担任主治医师，那也是这个高一大学医学系的助理教授。那目前专长是在做这个关节镜的手术，包括肩关节、膝关节、还有腕关节、骨折创伤，还有运动伤害的防治。那我们要报道这个是呢，一个李女士，她在最近这几年呢，一直有抱怨说她这个右手呢大拇指这边会很痛，要变形。好，所以我们可以看这个。在这个图呢，这个地方有一个疼痛的变形跟凸起。那在年轻的时候呢，一直从事这个手部劳动的工作。最近几年他发现说，他大拇指在拿东西、捏东西的时候呢，会有明显的疼痛，造成他工作上的困难以及生活上不方便。好，那外观上有明显的变形。他曾经呢遍访的所有的中西医各大名医呢诊所，他发现都没有做很多的复健，吃很多药，打针都没有什么效果。最后呢，他到骨科门诊，到我们骨科来，那就发现说，在 X 光上呢，可以看到这个在骨头呢明显的一些长骨刺、变形跟移位、关节的磨损，所以是一个大拇指的一个关节的情形。那因为他这个保守治疗一直吃药效果都不好，所以他接受医师的建议，进行这个大拇指的关节镜骨刺的清除，还有部分的切骨术，然后再进行了这个钢筋的固定。那1个月之后呢，就把钢筋拔掉，那个石膏拿掉，还有可以再次去工作，脱离这个疼痛的情形。那我会看到这个是我们手术的图，之后会跟大家稍微详细解释一下。那为什么会产生这个大拇指的这个关节？它是怎么样？是怎么样的情形呢？为什么我们需要治疗？它是一个会影响我们日常生活的手部的疾病，所以你在日常的活动。开车拿东西，在捏东西的时候会造成一个疼痛不舒服。那最多抱怨说会的一个变形，一个觉得好像土也刚刚。那大部分会发生在比较偏50岁、60岁的一个老年的女性。但是我们看到一个正常的关节是一个稳定的一个平面。那在相对的位置呢，这是一个产生一个关节炎，可以看到这边有一些骨刺的产生。那关节会产生滑脱，就是来讲小管凸起的这样，所以它的外观上呢会有一些变形跟移位的情形。那为什么会有这个大拇指的关节炎呢？一般来讲，因为大拇指的一个扭伤、拉伤、骨折，或是我们这个老年的退化、韧带的松弛、关节的磨损。另外就是呢，我们这个台湾这些劳动的朋友们，辛勤的工作，手部不断的在搬、在运、在工作。然后另外呢，是不是会产生一个所谓的文明病？现在的人都滑手机，大拇指不停的使用，是不是会产生所谓的文明病的发生？那是不是说你看到这个 X 光，看到病人有疼痛，那是一定要开刀呢？当然不是，我们可以先采取所谓保守治疗。那保守治疗包括你可以让他做复健，让他做这个药物的注射，是带这个护具、支架，然后再就是这个你可以让他吃药，那什么时候要开刀？那有什么选择呢？那你如果说你治疗一段时间，6个礼拜，2个月，这个疼痛都没有改善，那你可以考虑用开刀治疗的方式。那一般治疗方式呢，大概有几种，一个就是说一些关节的融合手术，把这个骨头给固定住。那另一个就是一部分的切骨术，还有就是这个大拇指韧带重建手术。或是呢一个人工填塞物肌腱球的置入手术，还有关节性的手术。其实这些方法呢各有优缺点。
但是病人在门诊常会说，我做给他腿的，我给他腿的抗出炎天，那这个情况之下呢，我们就会推荐他使用关节镜的手术。关节手术的好处，第一个呢是伤口小，外观美观，疼痛减少，但是住院时间呢可以缩短，恢复工作也比较快。同时呢，我们在这个关节镜中呢，可以让它的周边韧带呢进行强化的动作。所以随着现在这个医疗仪器的不断的进步，还有关节镜技术的进步呢，现在可以用这个2到3个不到0.5公分的小伤口来进行这个大拇指关节的矫正切除手术。所以我们利用这些呢特殊的一些牵引的仪器，然后呢用这个小的关节镜，可以看到这个关节里面呢很清楚看到一些发炎的组织，然后进行一些模糊的动作。那在传统上来说呢，我们这个大拇指关节手术呢，以前都是要一个比较大的伤口做一些切开或是韧带撕裂的手术，那这个需要一个很长的恢复期跟疼痛期。那现在在这个欧美这个先进国家呢，其实这种大拇指的关节镜手术呢，已经是一个大家所广泛采用，大家一个很流行的一个手术的方式。那呢，在是我们手术室的，那可以看到说，我们用一个牵引架把手指头大拇指拉开，然后用关节镜这一个电视 monitor 可以看到我们在手术中的进行的情形。那我们只要采取这2个小伤口，就可以解决这个以前所做不到的一些手术的方式。那当然，我们在这边要感谢，因为这个技术的开始呢，是从这个我们美国手外科的一个专家陈春仁医师呢，他在今年年初的时候，莅临我们高医骨科进行指导。那特别是针对这个大拇指关节炎的这个手术部分呢，他非常的心得。他在美国已经做了200多例了，所以他在特别回来高医指导我们。那我们刚才谈到说，那我们这个关节是怎么样治疗这个关节炎的呢？当然第一个是说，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图中呢，这些发炎的组织、不正常的一些组织呢，那我们可以先进行清理，然后再过来呢，把这个游离的碎骨头呢，把它移除掉。再过来就是用这个专用的这个磨骨机，把这个骨刺跟这个不平整的平面呢，把它磨平，把它磨到它变成一个相对上的比较平整的面，然后这个关节呢，让它不再互相的摩擦磨损。再过来，我们用关节内的电烧去把这个松弛的韧带呢进行强化，把这些组织呢进行一个清理跟强化的动作，就可以看到一个漂亮的平面出来。这时呢，我们再把脱位的这个大拇指关节把它重新复位，然后钢钉的固定跟石膏固定1个月。那1个月之后呢，我们就把石膏开掉，把钢钉拔掉。那这时候它的大拇指就可以自由的活动了。所以我们经由这2个小的伤口呢，这个切骨矫正的手术呢，然后再加上1个月的固定，那这个就可以让病人呢对这个疼痛、骨刺的摩擦、这个外观上的变形都可以得到很好的矫正。所以呢，它这个不但是伤口小美观，而且它疼痛也减少，住院时间也比较短，恢复工作也更加的快速。所以呢，如果是你是病人的话，你要选择哪一种？你是要选择传统这种呢，开了这么多洞，还要做一个肌腱的转移，还是要进行这2个小的伤口做这个手术呢？那另外谈到说关节镜在手腕的应用，那这个我们一般比较常用就是所谓的这个三角软骨韧带。那三角软骨韧带是在我们这个在掌关节中的一个非常重要的韧带，这跟我们的手的旋转、这个活动都会有关系。那如果这个受损呢，一般是有扭伤、拉伤，那你在这个从椅子上呢扶着坐再起来的时候呢，会产生这个手腕的疼痛。那每次在关节镜下呢，可以进行这个关节镜的一个清理，把这些骨头的碎片呢移除。我们也可以经由这些受损、破损的这个三角软骨韧带呢，经由这个一个特殊的仪器把它清除掉，或是利用这个关节镜内的缝合手术，把它缝合回来、修补回来。那这是我们一个门诊护士小姐，她在手术之后2个月呢，经由这些小伤口，然后呢，她就可以恢复到这个近乎完全的恢复，然后这个手腕的活动呢都没有问题。
那另外呢，也可以进行这个腕关节炎的治疗。我们可以从这个 X 光上看到，这其实这个地方是有骨刺，两个骨头之间呢互相的摩擦，关节面已经受损。那我们在 X 光下呢，在这个关节镜中呢，可以看到这个一些发炎的组织。那我们是把它进行烧灼，然后把这个骨刺的平面呢，把它切除掉。所以这个手术之后呢，病人就不会再有这个骨头磨损的疼痛。那另外呢，现在呢比较新的就是利用这个关节镜呢进行这个远端桡骨的骨折治疗。所以可以看到这个病人呢，他一个手的骨折变形的非常的严重，那这个有关节内的受损。那我们在关节镜下呢，可以看到这个骨折的缝隙啊，这是软骨的表面。正常的表面呢是这个光滑的平面，那是一个软骨骨折啊，关节内骨折呢，造成它这个骨折的缝隙非常明显。那经由这个复位之后呢，可以看到，这个平面已经被我们复位回来了，那就可以得到一个相当不错的效果。所以呢，现在的关节镜呢，其实可以广泛用在比如说大拇指关节或是手腕关节的这些疼痛或变形，它的包括诊断跟治疗。像这些韧带的受损、三角软骨的受伤，这些关节炎的治疗，甚至骨折的发生，这些都可以利用关节镜的手术呢，进行一个相当好的一个让它的功能上呢恢复得更快。但是呢，因为这个腕关节跟大拇指关节，它不像我们的膝关节或指肩关节，它有这么大的空间，所以一般呢需要一些比较特殊、比较小的器械去使用。所以呢，不是找任何一个骨科医师，他都可以进行这样的手术。所以我们要记得要找这个专业的医师来就诊跟治疗。那我们要再次强调说，我们这个高一的这个手外科呢，骨科部的手外科部门呢，其实是一个团队的合作啊，包括我们的这个校友陈春仁医师，包括我们的这个手部的这个权威这个林高田医师，还有我们这个鳄鱼先生傅颖志医师，这是一个团队的合作，那提供给病人一个最好的一个服务。那以上是我的报告。这个关节是只有手部吗？脚的部分可不可以使用这个手术？其实这个一般我们关节镜就分大关节跟小关节。所谓大关节像肩关节、膝关节，这都比较大的关节。那所谓小关节的话，手部、腕部或是脚踝，这就属于一个小关节。所以一般来讲，这个就是说，你如果用大关节镜的器械东西去做小关节，这个一定是容美比的力啊。所以就是要一些比较特殊的，所以做这些小关节的人，相对上没有那么多。那像做这个膝关节、肩关节，其实在这个台湾这个骨科或是全世界来讲，这是一个发展已经很久了。那当然这个小关节镜呢是比较，因为它要需要一些特殊的器械，需要一些学习的过程，所以操作人比较少。其实都可以，只要有关节，大部分都可以做。那这个显微关节镜跟那个达文西的那个镜有没有差异性？那个目前的话，在这个骨科的应用上，并没有达文西并没有那么的广泛，所以这部分可能如果说进一步发展，我们还再去多去看看，多去了解，或者说有一些文献。那如果说真的可以应用的话，当然是对病人是一个很好的服务。那你刚刚有提到，就是显微关节它除了对骨头，还有这个韧带有修复的这个功能。主要是利用这个烧灼的，就像我们东西去当然一个热之后呢，它会紧缩。所以我们刚才讲说，你这个腕关节或是大拇指关节受损之后，它就是会产生一些韧带的受损变松。所以你利用一些烧灼的方式呢，让它这个松弛的韧带再紧缩回来，那让它关节可以得到一个固定的效果。这是一个手术中关节镜的一个技术。其实我们平常也是都玩电脑，都是在接触电脑都不动，还有什么方式可以让手术比较不会产生这种关节炎的这种建议？那就是如果会酸痛，记得要多休息。那其实我们就可以采用复合式的活动，比如说你一直用手，其实你想看，那我去做别的运动，你再写它去走走路啊，散散步啊，一方面可以让你的这个不要专注在手部的活动上，第二个可以让你的身体去做一些其他的伸展活动。那如果说真的有问题的话，记得要来高一
基本上你会痛，基本上你会痛的时候都已经是就是会痛了啦，就是要来看的。那我们习惯这样抓手，这样动作这个这样，这个动作好不好？补充一些资料，因为人类的手部跟其他的动物是有不一样的地方，因为你说人的心脏、人的肝脏跟其他动物的肝脏、心脏只是大小不一样，但基本上是差不多。那人类的脑部跟手部是跟其他动物有很大的差异，因为其他动物不用做那么多工作，那尤其是人类的文明进步，手部的工作比以往来的更多。以前我们去所罗门，我以为是他们没有那么多自动化，没有那么多的自动的设备，所以都要靠手工，所以他们手部疾病应该很多。就发现刚好相反，我们手部疾病很少，因为他坐在树下等椰子树，那个椰子掉下来，那就可以吃一个中餐。那我们是工业化以后，手部的工作更多。那你看我们一个手指，那个拇指一个拇指要相对四个指头。所以对拇指是很不公平，尤其是拇指，你看这个基部的关节，它是一个万能关节，它基本上它的结构是像一个人骑马一样，它对这个方向对这个方向，所以拇指要有一个虎口，那所以它的工作，它的负荷量是特别大。那为什么人是一个拇指对4个手指？这个不晓得为什么会这样设计，但是后来我看到无尾熊，无尾熊这考尔是澳洲的无尾熊，它是2个拇指，3个这个指头，所以这样比较公平一点。其实最好的设计应该是3只对3只这样抓，这样力量会平均分散。因为我们人类就很不幸就只有一个拇指，所以它承受力量特别大，所以它是经过长时间的这个磨损或者是过度使用或者是有受伤、韧带断掉或是骨折、变形，所以它就特别容易发生这个退化性关节炎。那其实这个人类这个basa joint 这个基础这一个就是掌骨跟腕骨之间这个关节，它的退化性关节炎的比例是比膝关节来的高，但是严重到需要手术、需要去治疗的并不多，因为大部分你只要休息，因为不像这个脚，膝盖是负重嘛，一旦走动你就必须要用得到。那这个痛本身就是让你不敢去做事情。所以他就可以休息。那所以像我们这样需要动手术，其实在这个关节里算是少数，大部分是保守疗法就可以解决。那所以这个是严重到一个程度以后，才需要动到这样子的手术。所以不一定是运动加去创伤那种才会有这种受伤，对不对？那这种伤害，一般我们在平常工作中也会有这种。对，过度使用就会，但是有一大部分是因为先韧带受伤，所以这个关节不稳定，它的碰撞就特别多，所以它会比一般的这个退化性关节来得早，关节磨损，然后这个关节不稳定。那这个软骨也是一样这个情况。现在我们问一下问题好不好？那个其实像这个关节镜啊，它以前已经有广泛用在这个腕隧道症候群里面。你今天记者会的意思是说，这个显微关节镜是因为那个陈春仁医师来教的吗？这个新的点在哪里？新的点是？不好意思，你就是说，我的意思是说，这个关节镜之前已经就常常在使用在你们一些腕隧道症候群的一些症状嘛，所以我们今天要写这个新闻要找到它的点。比如说你讲的是显微关节镜在大拇指上，是因为这个陈春仁医师来做的吗？还是怎么样？我想这个点应该是这样解释，就是说关节镜本来就有，但是它用在不同的关节或者是腕隧道，这个东西本来就在，但是使用在这个关节，因为退化性关节的治疗早期是把它固定，关节坏掉就把它固定，它就不会痛。但是它就固定在一个功能位置，它没有办法这样子活动，所以是治疗，但是它也是一个破坏，所以从把它固定，然后再进一步，就是把这个下面有一块大多角骨把它拿掉以后拿韧带去重建，所以它就不会摩擦，那这个是更进一步，就是比固定要好一点，它还可以保持它可以动，那稍微会无力，但是经过附件会改善。
可是他毕竟还是要拿韧带，然后挖掉一块骨头，然后后来就有各式各样的这个人工材料，或是拿自己的机械塞到中间去，既可以保持它可以动，然后又不会疼痛，然后再进一步就是我们的陈村长在他们后来发现说，你不用塞什么人工材料，只要把它磨掉一部分，让它不要摩擦，那里面那个磨掉骨头它会流血。那流血里面就有一些，比如说干细胞或者是一些生长因子，它就可以让它长一些鲜肉来取代原来的这个保护。所以就发现说，用这个关节镜进去，有的磨完以后再塞一个人工材料，那这个塞人工材料或塞肌腱，这个动作根本是不需要的。尤其是它里面会长骨刺，把这骨刺都磨掉，它的位置摆回来，然后用钢钉固定，它自己会长，就靠自己的生长能力。它还可以维持它的活动，然后又不痛。对啊，我的意思说，你那个显微关节镜跟你原来的关节镜，它这一次是多了什么加的？一样。那个其实工具都差不多一样，它只是说使用在这一个治疗上面，它算是一个新的技术。原来是固定，然后或是把骨头挖掉，用韧带去重建，或是用人工材料塞到中间去。像这个都通通不用。进去只要把里面的那个磨损坏掉的组织把它清掉，把骨磨掉之后，那会有一些会流血那这个血液里面就有点像干细胞生长因子，然后一段时间让它自己长，才发现这样的效果其实是很好，也是用自体的这个生长能力去恢复这个关节的功能。所以最主要是历史上的研究，到现在才发现不需要什么人工关节或是塞入什么东西，甚至连自己的肌腱都不需要，他自己是可以恢复。那这个手术是健保有给付的哈？健保给付，这个健保不需要。因为你刚才提到说，基本上大拇指变形到需要把它手术，其实的比例很小，它只要经过复健，你说传统保守，大部分它有关节炎，但是没有严重到说一定会手术。那它休息或是短时间的这个消炎药物。或者是用一个辅具稍微帮忙一下，大部分都可以度过这一段发炎期间。不发炎的时候它是不痛，这个严重到吃药，然后一直反复发作，那这个可能就有手术的必要。然后我们现在提供这个手术就是伤口很小，然后效果不错，我可以保持它还可以动，然后减少疼痛。我补充一下，刚刚像常常我们看到最常见是妈妈那也不是长期在工厂工作，那最常见的就是拖把拖地啦，或洗衣服，手洗衣服爱干净，就造成手常常会变形了，那会痛，那才过来那痛到最后甚至转门把都有问题，转毛巾都不会干甚至那碗筷掉下来。所以这时候当然这个时候用这种关节镜做最好。那怎么去保健其实我们常常看到打电脑那些，并不是因为退化来看我们的原因就是扳机指或者是崴隧道症候群就是手麻掉了那最常见的症状是麻了以后就是骑摩托车停红绿灯一定要甩手，或晚上睡到麻到醒起来，这是蛮常见的工作上职业病所以我和林医师两个人常常在一天大概都要开8、9刀的崴隧道，扳机指门诊大概都10几个了那这是常见的文明病。那常常都是说工作的关系或打电脑那低头族这些很常发生。那倒是这种退化性关节都是婆婆妈妈就是年轻时候做太多，那长期累积下来退化性。那常常是因为没有办法工作了洗碗筷有问题了，那来这边求诊。那我们这个门诊最常有时候是因为工作的关系需要拿铁锤，那有时水电工要转那螺丝，要转个方向，你把它固定起来，他就说我没办法做了。那这是用这种方式是最方便的，因为他手部的灵活度完全保持住。那跟以前我们直接把它钉起来，或是把骨头拿掉，他手比较软弱无力。用这种方式，我们看起来半年后，他可以拿铁锤工作，
那它还可以转螺丝钉，所以工作上完全不受影响。所以这个跟以前的方式的确是有长足的进步。那可以维持多久？那我们那个陈春仁教授在美国，他们发现10年后的效果是完全一样的。那因为以前是短期做，板做太多，那慢慢下来研究下来，发现效果是一样的。那他开完刀之后，他多久恢复他的？一般来讲，手部功能1个月后拔钉子，当然是1、2个月，当然会闷闷的痛。那当活动度越来越增加，那2、3个月后，几乎我们这边的病人统计起来，2个月至3个月后，他的功能活动度是恢复到正常，那疼痛感几乎是消失，都是不用回来门诊的。那经过半年，我们半年后的检查结果，它的外观跟 X 光的形状是完全一样的，跟正常手是差不多。所以他不需要手术完，他2个月之后恢复，他不需要做任何复健嘛？其实只要还是需要复健，但是不需要特别复健，它就慢慢恢复它的工作。但是还有一点就是，一般的骨刺它都是长在外面，但是这个关节的骨刺很奇怪，它长在里面。那所以这个通常我们会发现这样的病人，他这个拇指稍微会凸出来。那假如是塞一个东西进去或换一个人工关节，没有把那个骨刺拿掉，它这个掌骨还是会悬在外面。那所以我们现在这个关节镜它可以把里面那个骨刺把它磨掉，所以这个关节就可以复位。掌骨它可以相对这个关节复位。你们看一下这个 X 光，对，那这个关节镜可以把里面的那个骨刺把它磨掉，所以它的关节就可以恢复它的外观。所以这个是传统手术比较没有办法去，除非你把整块这个大多脚骨那一块整块都刮掉，就连它的骨刺拿掉。那这个关节镜就有这个好处，进去可以把里面的骨刺，这个蛮特别的。它骨刺长在里面，它等于是上面那一块骨头就可以推到外面，所以这个拇指下面这个地方它会突出，这个关节比较特别的地方。再请问一个问题啊，就是说我们常盯着电脑这样看，这个脖子这边现在其实会长骨刺。骨刺它是慢慢长，它其实骨刺也是一种发炎，或者是长时间它的那个使用不当才会造成骨刺。其实现代人，你说他是过劳，其实他是运动不足。那古代的人没有那么多像高铁、高速公路啊、电梯啊，古时候哪有电梯？你要登高一定要爬楼梯，一定要爬山嘛。那所以现代人其实是使用的不足，而且是平常运动不够，但是在专注某一件事情，或者说用滑鼠或者操作什么，那在那个地方是会过度使用。那反而是你平常训练过的话，它不容易过度使用。所以平常的运动，我们说劳动其实也是运动，常常会强调说劳动不是运动，劳动其实也是运动，只是说劳动它是专注在某一组肌肉、某一个关节，那运动的话是全身的加强。我们都不动嘛，就盯着荧幕。对，盯着荧幕啊，其实你稍微起来活动，转一转，那这样平常加强一下这些肌肉、韧带，平常运动比那个吃药要好很多。其实这个关节炎拇指基部这个关节炎比膝关节要它的那个流行率来得高，但是大部分是它休息或者是保守疗法都会恢复，只有少部分很严重的变形或是很严重的这个退化性关节，它才需要动手术。其实从传统就关节坏掉把它固定。那固定以后它是不痛，但是它就丧失这么灵活的这个关节的功能，然后再过来就是把下面那块骨头拿掉，然后用肌腱去做重建，这个在历史上已经将近100年的历史了哈。然后再过来就是不要把骨头拿掉，就磨掉一部分，然后塞一个人工材料，或者是把自己的肌腱塞进去，但是里面的骨刺或者里面还是没有办法把它清得很干净。那现在这个关节镜手术就是进去以后，它可以把它里面整理得很干净，而且利用它本身这个骨头里面磨掉一部分，它里面会出血，然后里面就有自己的干细胞、自己的生长因子，然后自己长出新的这个纤维软骨，来取代原来的这个透明软骨。那所以这样的手术，那个时间，它恢复的时间比较快，而且它
比起那个固定，但功能还在，减少疼痛，它等于是恢复原来的样子。对，健的部分术后就比较不需要再特别。对，钢钉拔掉以后，它就是慢慢恢复它正常的生活，或者是要刻意去做复健也可以，但是一般就是它慢慢自己活动，就等于是一个复健。那所以大概2、3个月后，它就几乎恢复到正常的生活。刘医师帮我们讲一下，补充一下，就是想要了解，关节镜这个手术，其实它应用的范围在手腕的部分比较广，比较多。因为手腕的关节相对上比较大，它的组织比较复杂啊，比如像这个软骨、骨折、韧带。那像当然相对上大拇指可以做的事情就比较少啊，比如说关节炎一部分的骨折可以这样子处理。所以一般来讲就是当然就是说你大拇指的关节镜手术要比手腕还要再更难，因为相对上的缝隙又更小，所以就是在这个器械的使用上，或者说这个技术上需要一些比较更小心，要不然就刚才讲，就是说它一组器械可能要20万，那你可能不小心就把它弄坏掉，那可能下个病人就没办法开，所以这个技术上都需要一些学习的过程。当然目前就是说，这个随着这个大家技术越来越成熟，那这个部分大概都不是什么太大的问题，还是这样。求诊的都是妇女，大部分。当然都是一些比较中老年以后的女性。那因为刚才就是讲过说，他们就是因为劳动的工作，那反复的这个，再加上年纪比较有了，这容易产生骨刺的情形，所以产生这个外观的变形，然后关节的脱位、骨刺的产生。那当然就是说，这个技术的好处在于说，它比传统手术上第一个伤口更小，病人恢复的速度比较快。至于刚才说要不要需要特别复健，一般今天来讲，如果病人说只是要手术之后几乎没有什么伤口，他可以去做一些热敷，自己做一些按摩，开始做一些抓握的训练，一般来讲都可以应付这个手术后的复健，并不太需要说特别去挂复健科做一些什么特别的治疗，这样子还是这样。对民众的生活跟工作上有没有一些可以建议的，就是避免发生骨刺的状况？当然这个就是有时候跟这个年纪或是你的活动有关系，所以基本上呢，我们还是不要过度的使用，应该是这样讲啊。当然第一个就是避免它的受伤嘛，比如你工作中你可能需要戴护具，或者说你的工作性质就是比较容易受伤的情形，你可能要特别去小心做某些的活动。当然如果是你工作完之后有一些疼痛不舒服，可能需要找医生，或者要自己做一些泡温水热敷。那当然就是其他就是要做一些其他的运动，让你的身体能得到一些伸展的活动，这样子，我想这样是比较重要的。那个律师，那个软骨骨折跟一般的骨折有什么差异？软骨其实不叫骨折，你一般我们刚才讲说骨折就是关节内的骨折，就是说它骨折端呢有裂到关节去，所以我们其实你软骨就像一个屋顶一样，它是两个骨头之间关节面的，就像我们引擎有一个很平滑的表面。那你这个正常的软骨呢，才不会产生疼痛。那你一旦这个骨折裂到关节面去，表示说这个屋顶破了。那一般来讲，在成人来讲，你把它就算复位回来，它软骨还是没有办法自己再生，所以它这个呢，还是会有一个表面的不平整，那会产生所谓的关节炎。那当你把这个屋顶的表面对得越整齐，它产生后遗症的机会就相对上越小，所以我们才会说。除了你治疗骨折以外，当然你能把这个关节面利用关节镜去看它是不是能对到一个整齐的表面，这是也是一个很重要的，对病人以后这个关节或是说疼痛的功能上恢复也是很重要的，是这样子。